老兄，运送黑暗历史，开启光辉的未来。来，金色必须用心去担任代替，来证明伊的记得。因的牺牲，成为再起的天都独起长城。我族子民，祖母一臂，求明清心回气，运出我族红条一团之秋。呼哈哈，呼哈哈。同时进行修功，引红天功，争取不义时间。春风贵秀，金星高炉，今天我最强的一方，出金刚！啊！啊！风采金寒的剑，剑技是对手，出招前蓄意动作，随即天地翻平，万木从移。此时修行双手一张，吸纳佛祖万千真实之力，焚化一股混天之源，形成惊天神枪。哦！飞鸟化影，引起古董作风，佛祖进行强力迎击。好！好！火云不亮，风开一归，何秀。赶紧功败随行，不急干，一条狼鸟窜进。无尽来路。干人华人地高一番，此时修明功行完满，天命作秀，安稳归宗。好，切开，请专注之功，必我足之华，不必红培剑，是赢出了我足精英以救星的信任。寒人一击，划破了罗侯火星气道，直击罗侯本体。成功了，但终于打败罗侯这名强敌。不对，阴天散去，遇见一张俊俏侠面的面容。进入深谷之中，嘴角微扬，是震撼，形势轻巧。迎宾出下暗发旗袍，我闻尊令屈膝在我足下。老行，如何对得起世界我族英灵？可惜，已经成为我的敌人之敌，不如成为我的奴仆，安心。我好师兄，杀了！英勇的信手，我心酸了。
执行轻描淡写攻击，速度力量紧急救援，无不完毕，无不冲破。哦，救命！走，我的东西，都消停。好弟弟怎么胜利，银红这位老下一时黑面，因为家国因为挂不开的兄弟之情，我想怎样的命里银行，我记住。好，最后一个银行仰天怒号，我做剑行最后一步，完天的红色，迎天血目一亮。好。用敌人天地破碎，好，势力断地，勇气不屈，银黑开启全新模式，雄浑金鸡急速补充，一股百山倒海之劲，集中流向。一段贵秀，大地荒凉一片，多留遍地尸骸，飘飞不羁的白雪，造起最顶尖的晚风。让一名勇者在死后哭泣，是最大的侮辱。我只想着打出阵势，我只想求进入毁灭，我命多休。